今天的成功，最想感谢谁？为了能让婉月安心值守，这20年，我替她侍奉父母，养育孩子，独自一个人撑起了整个家。婉月最想感谢的人，一定是我吧？我最想感谢的是许宁。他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最重要的人是乔许年。石满元，这20年，为了这个家，我默默付出，我辛勤操劳了20年。难道连一句感谢的话都配不上吗？感谢？要不是被你耽误，我也能在现场和乔叔一起陪妈妈。月月，这20年是我把你抚养长大，供你读书的，你怎么这么跟我说话呀？不然呢？你看乔叔和我妈多般配，你早点离开，给我乔叔让个位置吧。离开，上位置，好，特别好。我默默付出了20年呐，20年，竟然比不上你们心中的白月光吗？沈婉月，蒋月月，这20年我放弃梦想，辛苦操劳，却成了你们2个白眼狼的垫脚石。如果有来生，我不会再做留守后方的无名人，我要去追逐自己的蓝天梦。1981年，这是20年前，我重生到了沈婉叶出发前，独自在医院照顾蒋月月。蒋同志，飞行队的领导让你马上过去一趟。飞行。对了，上一世就是这个时候，为了照顾月月，我放弃了飞行队第2次的召唤，彻底告别了蓝天梦。爸爸，你快去吧，我不用你陪啦。这孩子真懂事，你爸没日没夜照顾你的心血没有白费啊。当年我也以为他真的这么懂事，后来才知道他是想支走我，给乔医生腾位置。这一世我成全你。好，月月，从今以后我都不会再陪你了。医生，这里就拜托你了。好。我恰好从这边经过，所以来看看月月。没事，以后月月就交给你了。他不是很排斥我对月月好吗？今天怎么变得不在乎了？乔叔叔，你终于来了。南州啊，恭喜啊！恭喜你通过考核，正式成为航空队飞行员。感谢马社长。航空队飞行员是精英中的精英，通过考核以后，还要进行长期艰苦的训练，你可要考虑好喽。上一世我放弃梦想，操劳一生，最终换来的是妻子离心，女儿嫌弃。这一世我要做翱翔蓝天的雄鹰，活出自己的精彩。报告首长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放弃。好，说得好啊！
正所谓虎父无犬子。南州，我相信你一定能超越你父亲。15天以后，你们将被派去京师进行长期艰苦的训练。我听说婉月最近也将去南海值守，两地分居不容易啊。接下来这半个月，多陪陪他们吧，啊！这是申请书，你签个字吧。我离开，他们应该求之不得吧？接下来这半个月，多陪陪他们吧。毕竟是一家人，在这最后的15天里，就为我们的关系画上一个圆满的句号。你去哪儿了？怎么能把月月一个留在卫生所呢？还才6岁。是月月不让我陪。小孩子说的话你也要计较。月月啊，不可以生爸爸的气哦，爸爸照顾你也很辛苦的。可是乔叔叔也很辛苦呀。你看孩子多懂事，你这个爸爸怎么当的？真的是太失败了。能不能把心思都花在孩子身上？我放在月月身上的心思还不够多吗？婉月，婉月，孩子饿了，要吃奶了。你个大男人，孩子饿了不会想办法，好好训练，哪有时间喂他？哟，蒋同志，这小沈又不在家。哦，他要训练，没时间。再忙没时间，也不能全推你身上，你就不训练了。没关系，我支持他嘛。月月啊，长大了一定要孝顺你爸，他又当爹又当妈，可是把你当眼珠子似的疼呢。啊！随便你们怎么想吧。他怎么是这种态度？就像变了个人似的。婉月，你不要生气，都是我的错，你不要跟南叔吵架。不关你的事，你帮忙照顾月月，我应该感激你。乔叔叔，妈妈说的对，你就是全天下最好的人。上一世月月这么说，我只当童言无忌。20年后才知道，她竟然真的嫌弃我占了位置。这一次不用苦等我去世，15天之后你就可以实现愿望了。许年，我和月月先送你回家吧。走。这就是我前世付出一切的妻女。把全想的我都活过，请往前走，不必回头。同志你好，我想申请离婚。同志，这年头离婚可是大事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必须夫妻双方在上面签字，才能正式办理离婚。我想婉月应该会毫不犹豫地签字吧。谢谢。他们每次去小许年家，总会玩得很晚才回来。这道番茄炒蛋是月月最喜欢吃的，红烧茄子也是婉月的心头好。他们向来总是很挑食，我花了很长的时间才找出他们最喜欢吃的味道。然而，他们再也没有陪我吃过一顿饭，可笑吧？爱上一个不回家的人，等待一扇不开启的门，
善变的眼神，紧闭的双唇，何必再去苦苦强求，苦苦追问。你怎么没做我们的晚饭？你们不是在乔雪莹家吃过了吗？我们那是因为不好意思拒绝他的邀请才同意的。乔叔叔做饭就是好吃，好想每天都能吃到他做的饭。和我在一起，你们各种挑食，连别人请客吃饭都不会多动筷子，可在乔雪莲家却是胃口大开。是啊，毕竟他才是你们放在心里的人。不就是吃一顿饭吗？你至于这么小气吗？对你来说只是一顿饭，对我却是20多年的冷漠和忽视。南州，跟你商量个事儿呗。我下个月就要去南海了，只有一个随行家属的名额，我打算带许年去。果然和前世一样，分明我才是你的丈夫，却把家属名额给了乔许年。月月还是小孩子，不占名额，我打算一块儿带去。你就在家帮我照顾父母，等我站完脚跟，我就来接你。上一世我怕月月过去没人照顾，强行把她留了下来。这一世我不会再做那种傻事儿了。你们想在海岛3人团聚，那就去吧。好。我带许年去是因为海岛上没有医生，至于月月，她还小，离不开我。你不用解释了，我同意。他怎么答应的这么干脆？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回来接你的。到时候我们一家3口在海岛团聚。爸爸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一份只要妈妈签字就可以跟爸爸分开的文件。不就是签字吗？拿过来。婉月，这份文件它是……我知道，我一会儿签。沈婉月，你就这么着急跟我分开吗？南州，婉月把名额让给我，你不高兴了？唉，婉月也是迫于无奈，海岛上必须有一个医生，你也不想看着婉月生病吧？乔叔叔，月月这孩子是真喜欢你。我也喜欢月月。婉月，月月，到底谁才是这个家的男主人啊？本来想着好聚好散，如今就让我悄悄离开吧。让一下，我要去百货大楼买点东西。我下个月才走，你买那么早干嘛？婉月，这次我们3个人去，要东西多，提前准备，免得遗漏。还是你想的周到，来一起去吧。对，买完东西就让爸爸拿。走吧。开心吗？开心。那我再去给你买一个啊。嗯。张大柱，成为一名飞行员是多少人一辈子的梦想，你竟然敢说不去！王校长，月月才1岁，我确实放心不下。再说还有婉月呢，我的飞天梦已经交给他了。5年前成功入选的事儿，怕打扰婉月训练，我从未提起。这一次，我绝对不会放弃蓝天梦。
你看赵飞宣传干什么？难不成想参选？王月说你只会洗衣做饭，说不定去了飞行队还能当个炊事员。还是乔叔叔好，是救死扶伤的医生。没什么，我就是路过看看。你们很快就会知道，我从来都不是一个只会洗衣做饭的家庭主妇。南州一向只关心家里的事，什么时候看起关于飞行队的消息了？走吧。南州、婉月，你们评评理，心照的想把我们娘俩丢下，一个人跑得远远的。我不是担心那边条件艰苦，把你们爷俩留在这边，可以生活的很舒适。你怎么曲解我的意思呢？我不反正我绝不同意丢下我和女儿，不然你也别上山走。赵大哥，这事儿是你不对啊，哪有夫妻两人分隔两地的道理？要是分开了，还算是夫妻吗？原来你一直都知道，夫妻不应该分居两地。那你呢，沈婉月？为什么把我留下？我们也是夫妻，你这么做跟赵大哥有什么区别？还是说在你眼里，我根本就不是你的丈夫？那个不早了，我们回去了。哎，对对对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就走。我不是说了会回来接你的吗？有必要这么小心眼吗？让我在外人面前下不来台。回来接我？为了这句承诺，前世我等了20年，最后却等来了什么？走吧。爸爸妈妈让我把这个给你。你果然还是签字了。放心，我会满足你的愿望，尽快办理离婚手续。爸爸，你是不是有事要忙？怎么了？如果爸爸很忙，就不用送我了，我可以自己去学校。好，爸爸再见。以后我都不会再送你上学了。哎，这些东西可还能用？你真要买？都用不上了，卖给你吧。哎，得嘞。我离开后，乔许年应该很快就会住进来。与其被别人扔出去，不如自己清理干净。南州，你怎么还在家？今天学校开家长会，所有家长都去了。如果爸爸很忙，就不用送我了，我可以自己去学校。好，爸爸再见。家长会，月月没跟我说呀。学校每年都有，你不知道？我原来从这么小开始，月月就瞒着我，有意跟我划清界限。你快去吧，孩子没人陪，很可怜的。好，我马上去。乔许年，他怎么在这儿啊？月月，这是你爸爸吗？原来你爸爸是医生，太厉害了！原来你爸爸是医生，太厉害了！喝水。沈婉月，你不是训练没有时间照顾月月吗？原来你们母女俩早就串通起来骗我。
婉月，怎么了？我好像看见南州了。你们从来都没有跟他说过家长会的事情，他这么相信你们，肯定不会来的。可妈妈，我们快去玩亲子游戏吧。婉月，我们一起吧。同志，字我已经签好了，麻烦你帮我办理离婚手续，越快越好。谢谢。婉月，月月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就不再是一家人了。妈妈，今天我跟乔叔叔玩的太开心了。哎，婉月，我有件事情要跟你说。你除了洗衣服做饭还能有什么事情啊？我最近要办去南海的手续，月月再给你照顾一段时间。你那么忙，都有时间陪乔许年，而对我连说句话的时间都没有。不过没关系了，很快我就不会再打扰你们了。自从月月出生以后，我所有的精力都用来照顾月月了，以前的底子都快磨光了。在回到京师之前，我得赶紧好好恢复。爸爸，你忙完了吗？很快了，月月，以后没有爸爸在你身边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乔叔叔，月月，乔叔叔，你陪我玩好不好？他都快烦死了。月月，要问问爸爸同不同意啊？你去吧，别跑远了，注意安全。嘿，乔叔叔，爸爸同意啦。那我们去那边玩好不好？月月，以后你可以天天让乔叔叔陪你了，希望你一直这么开心。是月月的声音。月月，月月，月月，没事啊，走。好了，止住血了。你跟我出来。月月是怎么摔伤的？我哪知道他这么好动，我一个没看住，他就从台阶上跳下来摔伤了。那你为什么不帮他止血？你可是医生。如果不是我及时赶到，他会失血过多的。我又不是外科医生，一时间没想起来也不是很正常吗？蒋三周，月月怎么会受伤的？蒋三周，月月怎么会受伤的？是南州带着月月去操场，月月才会受伤的。你胡说，明明是你。我是把月月交给你照顾的，你怎么怪许年了？月月受伤之后，还是我抱着医院来抢救的。蔡南州，你就是这么照顾女儿的？你每天不用上班，专心照顾女儿，你竟然还让她受这么严重的伤，还不第一时间送她来医院？沈婉月，我不想跟你吵，事情的经过你可以去问月月，她会还清楚的。月月是你亲生女儿，她当然帮你说话了。你居然忍心让一个小孩帮你说谎，你到底是不是他亲生父亲？我不是他的亲生父亲，会放弃梦想，全心全意的照顾他6年。这6年，我对你们母女掏心掏肺，最后竟然连解释的机会都不给我。好啊，那既然这样，我不当他父亲了，我把这个位置
让给乔医生，好吗？难道是我错怪他了？但乔医生对月月不错，怎么会让月月摔伤？你别把徐念扯进来，他好心把月月送来医院，你居然造谣他，简直人将仇报！难道你不想让乔医生当月月的父亲吗？这样你们就可以光明正大在一起了呀！贾南州，我对许念没有任何想法，我们之间清清白白，你不要胡乱揣测。我下个月就要去南海了，只有一个随行家属的名额，我打算带许念去。你看乔叔和我妈多般配，你早点离开，给我乔叔让个位置吧。如果清白，你们母女会对他那么好，还有6天，我只需要再忍6天，就可以彻底离开。石满月，我没有胡乱揣测，因为这些我早就不在乎了，早就不在乎了。南州。哈哈哈哈哈！好小子，这才几天呢，就恢复成这样了。我说过，这一次我是绝对不会放弃的。我对你有信心。晚上就出发了，家里人的工作都做好了吗？月月今天出院，我会回去跟他们好好告别的。好，这样晚上我派人去接你。谢谢老校长。好。算时间，婉月应该在卫生所接上月月了。喂，今天月月出院，中午你做几个菜，我们一家人庆祝一下。一家人，好陌生的词。上辈子我们一家3口没吃上一口团圆饭，没想到终于能团圆了，竟然是死人饭。好，我等你们。南州，对不起啊，许年这几天帮我照顾月月，我请他在国营饭店吃饭。沈婉月，这是你第一次跟我道歉，也是最后一次。你不会生气了吧？不然你也过来一起吃。他好几天都没来看我啦。月月啊，你不能生爸爸的气。虽然你们这顿饭是政府请我的，但是请你爸爸过来，有一天付碗筷的事儿。听到了吧？许年答应让你过来了。女儿出院，陪她吃饭，我还要看别人脸色。在你们心里，我果然只是外人。你们吃吧，我就不过去了。婉月，月月，再见了，再见了。再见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不会连小孩子醋你也吃？
从此以后，我们一南一北，再不相见。我将腾飞在蓝天之上，只为自己而活。南州，你那怎么有汽车的声音？你要去哪儿？说话呀！江南州，你敢挂我电话？江南州，我和月月请许明吃饭，只为了感谢他，为这点小事生气，一点男人风度都没有。不对，南州从来不会主动挂我的电话。他最后说的那句再见，又是什么意思？江南州，接电话！我命令你接电话！月月，要不我送你们回去吧？我不，我还没吃饱呢。妈妈，快点菜，都点乔叔叔爱吃的。不好意思啊，南州有点生气了，我们继续吧。这些菜我根本不喜欢吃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只习惯南州做的味道。来，婉约，快尝尝。南州，要不还是算了吧，就连饭店都做不出我喜欢吃的口味，我不想打击你。没关系呀，来，你尝一口，要是不满意的话，我再改进。来，南州，你怎么把茄子做这么好吃的？保密。婉约，等咱们以后有了女儿之后，洗衣服、做饭这种事情全包在我身上，你呢只管安心的训练，我绝对不会亏待你们母女的。你怎么就知道我生的是女儿啊？我喜欢女儿啊，那别人都是重男轻女，我蒋南州偏是重女轻男。嘿嘿。为了满足我和月月的挑剔口味，不知道他付出了多少心血。婉约，怎么了？月月，我们先回去吧。我不想回去，我还要和乔叔叔一起吃饭呢。婉约，是不是南州在电话里不高兴了？我这几天又要上班，又要去医院照顾月月的，你们请我吃顿饭，他有什么好不高兴的？南州，他也在家给你们做了饭菜。对不起啊，许念，我们还是先回去吧，等过2天再请你吃饭好不好？既然南州吃醋了，那我就先送你们回去吧。耶，谢谢乔叔叔。走吧。月月，回去之后伤口记得不要碰水，每天要用碘伏消毒啊。知道啦，乔叔叔，我就知道你最关心我。婉约，既然南州生气了，那我上去给他道个歉。不用，都怪南州，把月月摔伤了，连累你照顾他，按理说该他给你道歉才对。婉约，其实你跟我不用这么客气的，等下个月去了海岛，我们就是彼此最亲近的人了。没错，到时候确实只有我们认识彼此了。许念，你快回去吧。婉约，你是真不知道还是故意不懂？到了南海，我就能完全拥有你了。月月，你这么不想回家，是不是有事瞒着妈妈？
妈妈，我们和爸爸分开后，我是不是就再也见不到爸爸了？月月，你怎么会这么说？是谁告诉你的？是爸爸。小南州，我说过会回来接你，你怎么能对孩子这么说？月月，我们呢是不会和爸爸分开的。为什么？你和乔叔叔在一起，不是很开心的吗？而且我们下个月就要离开这里了，把爸爸一个人丢下。大人的事情，小孩子不需要知道这么多。你要记住，你的爸爸只有小南州一个人，我的丈夫也只会是他。可是妈妈……好了，待会儿可不许当着爸爸面这么说啊！南州总是能做出我们满意的口味，但他不敢小心。我们回来了，爸爸，你快出来吧，我们回来陪你啦！南州，别闹了，我不就陪许年吃个饭吗？没有必要生气吧？南州，南州，妈妈，爸爸他去哪儿了？不会的。妈妈，爸爸的东西都不在了，他不会消失了吧？小南州，不就是没回来吃饭吗？你有必要小题大做，搞离家出走？我还没计较你在孩子面前提我们分开的事呢。妈妈，我肚子饿了。对不起啊，月月，我忘记了，你也吃不惯外面的东西。不管你爸爸了，我们自己吃。没他，我们照样能吃饱穿暖。走。小南州，你闹脾气就算了，还让我们吃冷饭冷菜，你明知道我们吃了会肚子痛。慢点吃，月月。小南州，孩子宁愿饿着都不肯早点回来，还不是因为你只会洗衣做饭，太没本事了。你怎么能生许年的气？疼，妈妈疼。月月，这个就是会疼的。以前爸爸给我抹就不疼。你想爸爸啦？睡觉吧，啊！早点睡，妈妈明天送你去上学啊。妈妈，爸爸每天晚上都给我讲故事，不然我睡不着。他每天晚上都睡这么晚吗？妈妈，好，妈妈给你讲啊。从前有一个农夫，他遇见了一条冻僵的蛇，把这个蛇呢，快起来了，快！月月，快起床了，快！小南州，你离家出走，不就是要显示你对这个家的重要吗？让我们珍惜你吗？但你错了，洗衣做饭、照顾孩子这些事情，我也会做。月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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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这么烫？南州，你快来，月月发烧了，南州，月月。医生，你快救救孩子！孩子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，他
身体好烫，好像发烧了。快过来，40度！你这家长怎么当的？一看孩子就夜里着凉了，你知不知道小孩子高烧很危险的，一不小心就可能造成脑瘫呢。夜里着凉？不可能啊！我昨晚明明给他盖好被子的。这段时间天气多变，孩子还这么小，晚上一定要经常起来给他盖被子，千万不能马虎呀。好，医生，我知道了。这孩子虽然经常来医院，但还是第一次因为着凉变得这么严重了。原来照顾孩子这么麻烦，以前南州到底是付出了多少？难道我真的错了？我一直在忽视南州对这个家的贡献。我要爸爸。月月，放心，爸爸马上就回来了啊！小南州，我承认错了，你闹够情绪就回来吧，大不了我答应带你去南海。这里是障碍越野训练，也是你们入队以来的第一次操练，都有没有信心？有。好，第一组。第二项测试，高空横渡。这项测试主要检测你们的平衡力、耐力以及心理素质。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。陆教官，我带来的人还不错吧？老校长，这呢只是新人训练，飞行队是培养机长的地方，我们的每一项训练都如同替补尖刀，他能不能坚持还不一定。集合！这个陆教官被誉为飞行队的霸王花教官，兰州有5年没有进行系统化训练，该不会……教官好！你就是蒋南州。这个陆安然连兰州的名字都叫出来了，他嘴上就是不服软啊！是。不错，年前因故放弃飞行队召唤。不错，可离你想当飞行员还差得远。可离你想当飞行员还差得远呢。陆教官，我向你保证，南州全凭自己的实力入选，和他父亲没有任何关系。陆教官，南州的体能素质确实过硬，我们真不是故意输给他的。如果他都不达标，那我们不都得卷铺盖回家呀？这体能……闭嘴！飞行员是精英中的精英，刚才这点体能训练什么都证明不了。报告。说，教官，如何符合飞行队标准，不管多难，我都能做到。好大的口气！刚刚的训练充其量只是一些体能训练，跟飞行员可差得远着呢。而真正飞行员的训练还没开始。啥？我都快脱了一层皮了，这真正训练还没开始。陆教官，别开玩笑了，就刚才那强度，我们都差点受不了。对呀，安静！一名机长就是要面对各种各样复杂的飞行环境，所以我们的训练将会更加艰苦，也更加危险。如果你们想放弃，现在还来得及。蒋南州，你要退出吗？报告教官，我绝不退出，我绝不退出。蒋南州，现在退出
不会影响到你什么。可如果你半途而废，或者被我开除了，将你记入档案，带一辈子。陆教官，我相信南州一定能坚持下来。最好如此。接下来是抗眩晕测试，所有人身体呈这种姿势，左右各转15圈，直线走到对面的终点，算你们成功。不就是转圈和跑步吗？看着也不难啊。就是，差点被陆教官唬住了。这么晚笑，现在笑得有多高兴，待会儿你们就有多狼狈。我也不为难你们，我给你们3天时间，只要通过，就算你们成功。陆教官，别说3天，我今天就行，我现在就行。来，有什么难的？来。哈哈哈，这帮崽子真以为飞行员训练那么简单？蒋南州，你怎么不训练？报告教官，我认为太简单了。简单？好，我收回我刚刚的话，给别人我给3天，你只有2天。蒋南州，你别说大话了。我们刚刚跟你一样的想法，但试过了以后才知道没这么简单。你体能是比我们强，但是这个训练靠的不是体能。南州，你有5年没有进行系统训练了，别太自信嘛。用不着2天，我认为今天我就可以完成。你这孩子怎么不听劝呢？老校长，这就是你说的好苗子。好，那就让大家看看你是不是有狂妄的资格。我给你放宽条件，无论你的姿势标不标准，只要你能跑到终点，我都算你合格。你什么意思？这里是训练场，不是你任性的地方。南州，你报告陆教官，我没有任性，但我的确认为太简单了。而且我说今天可以完成的项目是他。蒋南州，你知道那是什么吗？报告教官，抗眩晕环。这就是抗眩晕环？那可是3大魔鬼项目中的训练项目呀！你的意思是还要数3？胡闹！抗眩晕环是提升空间定向能力和抗眩晕能力的高强度训练。南州，不要赌气，你作为一个新人，不可以。老校长，我当然知道抗眩晕环的难度，也正是因为如此，我才要挑战。我收回我刚刚的话，你这不是任性，你是狂妄。这个训练，一般的学员需要1到2周的时间才能初步掌握。1次，我只需要1次机会，我一定可以完成。1次？我看你是只知道它的名字，不知道它的厉害。抗眩晕环是会刺激人的前庭，轻则导致呕吐眩晕，重则加重椎动脉的供血不足，引起休克。你都知道，你还要……南州，你既然知道这些风险，那就别冒这个险。以后你有的是时间证明你自己。老校长，我最缺的就是时间。我已经浪费了5年时间。如果我按部就班的训练，我什么时候才可以获得飞行的机会？即使我获得了飞行的机会，我又可以飞多久？这是你自己种的苦果，还能怪得了别人？陆教官，要不就让他试试吧。他是个不撞南墙不回头的性子。再说，你不是也想给他个下马威吗？你觉得我是在针对他？好吧，我承认我对他是有点意见，可这里是训练场，我绝不会把训练场当儿戏。我也没有当儿戏。陆教官，这既是1次训练，也是我对自己的考验。如果我今天之内完成不了，那我退出。退出入局，这太荒唐了。好，我满足你。抗眩晕环
旋转的圈数越多，难度越大。特级飞行员是50圈，你作为新人，10圈就算你成功。眩晕环是可以靠自己停下来的，当然，如果你失去对身体的掌控，也可以由我们来协助你下。我知道了，陆教官。那就开始吧。等等，怎么，你想反悔？陆教官，我要求增加难度，还有一个项目。你懂得还挺多。好吧，既然你是自己开口的，那我就满足你。南州这是在给自己增加难度，他要记下这些数字和排序。待会儿从抗眩晕环上下来以后，他要一字不差的重新写下来。收到。南州，你疯了吗？他这是拿自己的飞行梦和陆教官赌气啊！好，开始。1、2、3、4、5圈了！是我小看你，没想到真能撑得够5圈。南州，坚持住，还有5圈。6、7、8、9、10圈，合格了！南州，合格了，合格了！南州，你也合格了，10圈了，赶紧停吧。陆教官，怎么样？好吧，蒋南州可以下来，我算你合格了。合格了，南州，合格了，合格了，南州，合格了，南州，下来吧，可以下来了，南州。下来吧。不好，他要失去意识了。南州，老校长，我没事儿。那你我好不容易才来到这儿，只转10圈太亏本了。老校长，你就让我任性一回吧。你小子，蒋南州，这里是飞行队，哪能任由你胡来？还不赶紧帮忙！陆教官，让他试试吧。难道你不想看看他的真实水平吗？10圈还能轻松开口的新人，确实很少见。不过应该也快到他的极限了。好吧，你随意。他顶多再转几圈，随时准备帮忙。陆教官，已经35圈了。蒋南州，你还能听见我们说话吗？陆教官，让你失望了。陆教官，特级飞行员的标准是50圈，对吧？南州，那是特级飞行员的训练标准，你还是新人，没有必要给他们比。超负荷的训练会影响你的身体机能的。老校长，我早就不是新人了，就50圈，你让我转够50圈，我马上就停下来。不行，我已经让你任性过一回了，绝不能让你继续任性下去。快，大家帮忙，停下来！都住手，让他继续。陆教官，刚开始你不是也不同意他胡来的吗？可他现在明显还能开口说话，意识清醒，没到极限。蒋南州，我给你50圈，但是你1圈都别给我少。蒋南州，我绝不会培养出半途而废的机长，所以这一次你必须证明你自己，不会像5年前一样轻易放弃。南州，40圈了，还有10圈。10、9、8、7。王爷说你只会洗衣做饭，说不定去了飞行队还能当个炊事员。沈婉约，蒋月月，我从来不是一个家庭主妇，这一次谁也阻止不了我翱翔蓝天。南州果然是虎父无犬子，没给你父亲丢人。我承认，我之前对你是有偏见，你有什么不满意的，就都朝我发泄吧。蒋南州，如果你想骂我，我可以当没听见，但只有这一次。
陆教官，我没写错吧？南州，对了，全对了，全对了。这场训练，你已经达到了特级飞行员的水平。好，快！走！这是胡闹，哪有让新人挑战50圈的？我以为他会像5年前一样放弃，可没想到5年前，我明白了。你以为南州5年前放弃飞行队的召唤，是信念不够坚定？飞行员的任务无不事关重大，我是不可能让一个没有责任心的人混进来的。你错了。5年前，南州之所以放弃飞行队的召唤，正是因为他太有责任心了。陆教官，南州5年前之所以放弃飞行队的召唤，是因为他的妻子和女儿啊。原来是这样，那他在抗玄元机上怎么不跟我解释啊？解释？你让他怎么解释？哦，难道说你让他把责任推给他曾经为之付出一切的妻子和女儿吗？不可能，南州绝对不是这种人。我最缺的就是时间。蒋南州，你不是跟我说你最缺时间吗？那你快起来啊！你别赖着不行。陆教官，我这里还有一个不好的消息，月月病了。月月病了？那他还……这个消息还是由我告诉他吧。陆教官，你放心，我相信南州这次一定会做出最正确的选择。走吧。南州，你醒了。陆教官，要不我给你煲了点鸡汤。对不起，烫是不是？我吹吹。不是陆教官，你不用对我这么好的。我那个照顾病号嘛。再说，也是因为我才害你变成这样。陆教官，不怪你啊！我要是完成不了训练，我也没脸待在这儿。南州，你真的下定决心要留下，绝对不会放弃吗？对啊，你要是不相信我，你可以继续考验我的。我肯定相信你的决心，只是你自己看吧。月病了。你不回去？有乔医生陪着他，月月会很开心的。我要是回去了，反倒会惹他不高兴的。你为他们付出了那么多，他们以后一定会想起你的好的。明白。上一世我等了20年，最后连一句感谢的话都没等到。这一世，我不想再等了。哎，你这伤都没好呢，你要干嘛去？陆教官，来不及了，我要立刻回去训练。这一次，我要把我错过的全部都追回来。好，既然你想做自由翱翔在天空上的鹰，那我陪着你。
这不陆教官和蒋南州吗？咋不斗气了这？哎呀，我看有情况。南州，这下我可以彻底放心了。以后的路你自己走吧，我该回江城了。南州，你这几天都去哪儿了？你知道我们有多想你吗？对不起，来吧。南州，你怎么还不回来？爸爸，爸爸。月，妈妈，我想喝爸爸做的粥了，你让爸爸快点回来吧。月月乖，爸爸呢有事情要做，等你病好了，爸爸就回来了。等我好了，我们一起去迎接爸爸，好不好？是爸爸回来了吗？婉月，婉月，月月怎么生病了？是不是南州生气了，没照顾好她？不关南州的事，南州生气离家出走了，是我半夜没有给月月盖好被子，才让她着凉的。蒋南州，算你识趣，知道主动离开。婉月，是不是因为我，所以南州才生的气？都怪我，算我对不起你们。与你无关，是我和月月让她伤心了。等她消息回来，我们会跟她道歉的。沈婉月，好不容易才赶走蒋南州，你为什么还盼着他回来？月月，这几天让乔叔叔来照顾你好不好？月月，你要是不喜欢喝粥，下次我带其他好吃的给你。啊，婉月，你来了。婉月，你是在怪我没照顾好月月吗？你替我照顾月月，我感谢你还来不及呢。婉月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儿，你不用跟我客气。那我先去忙了。月月，要乖乖听妈妈的话啊。妈妈，乔叔叔不知道我今天出院吗？他可能太忙，忘了吧。这么重要的事，南州从来不会忘记。月月，我们带爸爸一起去南海，以后再回来接乔叔叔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妈妈，那我们现在快出院，把爸爸找回来吧。你之前不是最喜欢乔叔叔了吗？以前我觉得爸爸什么都不会，不像乔叔叔是医生，有能力，但爸爸就是爸爸。每天晚上他都会给我讲故事，我生病了还会给我煮最好喝的粥。妈，我好想爸爸，好想让他来抱抱我。月月不哭，我们马上出院之后跟乔叔叔说清楚，就去找爸爸。哈哈，蒋南州这二眼那玩意儿终于走了，不枉我熬了这么久。就是可惜，
没让这小拖油瓶摔死。算了，等我和婉月去爬，我得想办法让他消失。那是自然，婉月以后自然要生效。婉月，你怎么来了？乔旭年，我没有想到这才是你的真面目。婉月，你听错了，我就说着玩的，我怎么可能做这种事儿？就是你！上次要不是你把我从爸爸身边带走，我也不会摔倒头。月月，你说上次你摔跤和爸爸无关？对，我还没来得及说，爸爸就走了。他就是个坏人。原来我真的错怪了南州。可当时乔许年言之凿凿。婉月，你别听他的，小孩子的话算不得这。你还知道月月是个孩子，我一直答应你妹妹的遗愿，照顾好你。可你却想害死我的孩子，杀死我的丈夫。芳芳，你还有什么遗愿吗？婉月姐，我还有个哥哥，叫乔许年。你放心，我一定帮你照顾好他。谢谢你，婉月姐，我知道你一定会信守承诺的。芳芳，芳芳，婉月，你听我解释。婉月，事情不是这样子的，我就是太爱你了，我想做你的丈夫。至于月月，当时是我鬼迷心窍，事后我也很后悔，所以我后面天天照顾她。以后我会补偿她的。你们原谅我这次好不好？原谅你，原谅你？那我丈夫还说要杀害谁来弥补啊？月月，你答应过我妹妹要照顾我的。我是答应过你妹妹要照顾好你，可是我没有答应过你要杀害我的丈夫和孩子。更何况，如果你妹妹知道你做这种事情的话，她宁愿没有你这个哥哥。乔许年，你等着坐牢吧。婉月，婉月，婉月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不要毁了我。婉月，月月，南州毁了这么个虚伪的男人，我们让你受了多少委屈啊！你快回来吧。南州，南州，妈妈，爸爸是不是再也不回来了？不会的，月月，爸爸那么爱我们，他肯定舍不得离开我们。可是那天你在爸爸的纸上签字了。什么纸？妈妈说你在那张纸上签了字，就能把他和我们分开。乔叔叔啊，不会的，那不是你们学校需要家长签字的文件吗？我还没有看见离婚书，说明他还没有下定决心。我找到申请书，带南州撤回申请。妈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想让爸爸离开，你可不能把爸爸找回来。不会的，爸爸一定会回来的。啊，南州，我不会让你离开这个家的。申请书我签了字，但你还没办离婚证，一切还来得及。不会的。江南州，你真的要和我离婚？真的要离开这个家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妈妈，爸爸是不是再也不回来了？都是我伤害了南州，他才会想要离开我们的。南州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月月，
我们一起去把爸爸找回来好吗？林大姐，你有没有看见南州啊？没有。南州，哎，你好，你们有没有见到一个个子高高的，大概185左右，然后长得很清瘦的一个男生？谢谢。哎，你好，有没有见到一个男生，大概这么高，185左右？哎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你有没有见过一个男生，大概这么高，有185左右，然后很清瘦？没有，没见过。婉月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老校长，我和南州闹了点矛盾，他离家出走了，你能不能帮我调查一下他去哪儿了？婉月，半个月以前，南州入选了飞行员，已经派去京师进行训练了。你这个当妻子的竟然不知道？爸爸他真的不要我们了，我要爸爸，我要爸爸。那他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我过几天就要出发去南海了。飞行员一旦入选，通常会常驻京师，南州大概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你说什么？爸爸，我刚才在飞机上都没有哭，我可勇敢了，是不是要奖励我呀？小年最勇敢了，说吧，想要爸爸给你奖励什么呀？我也不累着爸爸，只要爸爸给我做我最爱吃的糖醋小排就好了。哎呦！哎呀，你人小鬼大，你嘴上说怕爸爸累着，其实就是想骗爸爸给你做糖醋排骨。但是爸爸肯定不会上你的当，你现在正在长身体呢，不能吃那么高糖的食物。我的肚子供着我好惨，都不能吃到美味的食物。好吧，爸爸输了，今天晚上就给你做你最爱吃的糖醋排骨，好不好？耶，爸爸最好啦！你就惯着他吧，偶尔吃一次不碍事的。过来，小年。我看大家都已经去宿舍了，咱们也去吧。好啊，正好看看宿舍的厨具全不全。如果不全的话，咱们去菜市场买菜的时候顺便买上。不知道的以为我们是来南海旅游的呢，不是来演戏的。小年，走吧。走啦。糖醋排骨来喽！真好吃。来，吃饭。快吃吧。南州，我们这次来南海，婉月和月月也在。他们不会想见到我的。对我来说，他们已经成为过去了。3年了，提起他们，南州还是那么痛苦。他们给南州到底带来了多少伤痛？我担心。放心，就算见到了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们只是来南海出差，再说过2天呢就回京市了。再说了，南海这么大，不会那么巧就碰到了。我不是不想让你去见他们，如果你想去，我可以陪你一起。爸爸，能不能带我去玩？这孩子就喜欢黏着你。没事儿，我喜欢他黏着我。小年，一会儿吃完饭了，爸爸带你出去放风筝好吗？好。南城，你跑慢点，小心摔倒了。
没事的，改天妈妈给你买新的，好不好？好。南州，今天就先不放风筝了吧？走。南州，小心啊！爸爸，我不要风筝了，你快下来！这才多高啊！你忘了，爸爸可是飞行员，整片天空都是爸爸的。等着，来了。南州，南州，你没事吧？爸爸，都是我错了，你不给我放风筝，你就不会受伤。我是把月月交给你照顾的，你怎么怪到许年了？月月是你亲生女儿，她当然帮你说话了。你居然忍心让一个小孩帮你说谎，你到底是不是他亲生父亲？以前不管我做什么，换来的都是指责和冷漠，可安然和小年却处处为我着想。疼不疼？我带你去卫生所。爸爸，受伤的是我就好了，你也不会疼。安然，你忘了吗？我可是你陆教官考验过的飞行员，这点小伤算什么呀？就别提那件事了，这些年你都不知道我有多后悔。小年，别难过了啊！你忘记爸爸跟你说的话了吗？男子汉大丈夫，流血不流泪。可我就是心疼爸爸。好了，我们走吧。南州，爸爸，南州，爸爸，3年了，南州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爸爸，爸爸，我好想你。本以为能躲开，为什么这么巧，还是遇到了他呢？南州怎么会躲开月月？3年不见，他难道不想我们吗？南州，他们就是。小年，爸爸有点事儿，你跟妈妈先回去好吗？好，那我们回家等你。爸爸，我们回家等你。走吧。我们走了。爸爸，为什么那个小孩叫你爸爸？他是我的孩子，自然要叫我爸爸。我才是爸爸的孩子，为什么才3年不见，爸爸身边会多一个孩子？不会的，南州，你骗得了月月，骗不了我。那个孩子看起来已经5岁大了，也绝对不可能是他的亲生父亲。他的确不是我的亲生孩子。陆教官，陆教官，感谢你这些天在医院对我的照顾，我今天啊特地来。但是在我心里，我只有他一个孩子。不，南州，不会的，我们已经找了你3年，月月无时无刻都在盼望着你出现。沈婉月，你搞错了吧？我是蒋南州，不是乔许。南州，对不起，3年前是我和月月伤害了你，可你不能否认，月月她是你的孩子呀，你怎么能不认她呢？我的孩子不会瞒着我在家长会上让别的男人代替我。家长会那天真的是你，月月她还小，她不懂事。那你呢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，还骗我说去执行任务？我也是被乔许年他营造的形象给欺骗了。他说他没有体验过当爸爸的感觉，我才……是啊，他要什么你都给。那既然如此，为什么不让他一直当下去？我知道你们都喜欢乔许年，所以我把位置让出来了呀，让他一直当你们的丈夫，让他当你们的父亲，这样不是正符合你们的心意吗？南州，你误会我了。我之所以照顾乔许年，是因为乔芳芳临终前特意交代过我，让我替他照顾好他哥哥。除此之外，我对他绝对没有其他感情。原来乔许年和沈婉月还有这层关系。你走之后，我们才知道他一直都在陷害你，我们已经把他关进监狱了。你们终于知道，不是我害的月月了。
之我知道错了，你回来吧。如果你想继续当飞行员的话，我可以申请调去金市，到时候我们在金市重新开始新的生活。爸爸，月月知道你很厉害了，你回来吧。月月想听你讲故事，想喝你煮的粥。兰州，你回来吧。你那么在意我和月月，你怎么可能舍得不要我们？曾经，我的确很在意你们。为了你的事业，我放弃了自己的航天梦；为了照顾女儿，我成了家庭主妇。我隐姓埋名，全力托举你们，可换来的是什么？一次次的冷漠和伤害。兰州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你回来好不好？你知道这句话我等了多久吗？但是现在一切都太迟了，我已经放下了。对我来说，你们充其量算是最熟悉的陌生人，最熟悉的陌生人。兰州，爸爸，你们走吧，我不想再看见你们。兰州，兰州，爸爸，妈妈，爸爸他真的不要我们了吗？不会的，月月，爸爸为我们做了那么多，他怎么会轻易离开呢？让我们把爸爸追回来，好不好？没错，我们已经找了他3年，好不容易才找到他，我们还可以等10年、20年，让爸爸回心转意。哎，怎么这么晚了？你们还没吃饭啊？这不小年非要等你回来吗？爸爸，一家人就要在一起整整齐齐的吃饭。吃饭吧。小年，以后爸爸要是回来晚了，你跟妈妈就不用等爸爸了，好吗？他怎么了？这还不是怕你这一走就跟他爸爸妈妈一样，再也不回来了。陆教官，陆教官，感谢你这些天在医院对我的照顾，我今天啊特地来谢。你回来，小年，听我，能不能听点话？听我，我说听话，听我。来，陆教官，我来。来，小朋友，叔叔给你吃颗糖。哎，你给他吃什么？陆教官，这么大的孩子呢，你不能跟他硬着来，你得哄着点，是吧？哦，我听李署长说你离婚了。对啊，这有什么奇怪的？哦，我就是好奇，像你这么细心的男人，竟然有女人会跟你离婚？他就是觉得我不如乔医生，在家里也只是会洗衣做饭，没什么本事。你可是咱们全飞行队第一个通过抗眩晕环的新人，你没本事？妈妈，妈妈，小年，别怕，妈妈在这儿呢。没想到在外高冷的霸王花儿也有这么温柔的一面呀。陆教官，没想到你都有孩子了。小年不是我的孩子，他爸妈早些年出了事故，这不飞行队也没人能照顾孩子，我就赶鸭子上架了。爸爸妈妈，
小年啊，我上哪儿去给你找个爸爸呀？小年，爸爸在这儿呢。不怕啊，睡。不怕啊，睡。小年，爸爸知道错了，爸爸只是不希望小年饿肚子，你知道吗？爸爸，我知道了。给你糖醋小排。这个菜都凉了，我去热。安然，不用麻烦了。安然，小年，其实你们不用对我这么好，我不配。小年愿意把最喜欢的糖醋小排分享给我，安然愿意放下教官的身份相夫教子。我不配拥有这么好的妻子，不配拥有这么好的孩子。说什么呢，南州？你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人，你值得拥有这一切。我值得吗？爸爸，你是全世界最好的爸爸，我们一家人要永远在一起。我被曾经最爱的人像破布一样弃之不顾，如今终于找到生命中的瑰宝，我绝对不会放手。再见，再见，好嘞，先走了，拜拜，再见，拜拜。你们还来做什么呀？南州，我知道你刚结束宇航，我和月月是来关心你的。我不需要你们关心。南州，你饿了吧？我们做了你最爱吃的饭菜。红烧茄子是妈妈做的，番茄炒蛋是我做的。南州，快趁热吃。你怎么就那么确定这些东西是我喜欢吃的？可是我以前看你在家里经常做。我经常做是因为你们爱吃。在一起这么多年，你们两个果然一点都没有把我放在心上。南州，我知道以前都是你在家里洗衣服做饭，我从来没在意。是啊，一个在家里只会洗衣服做饭的男人，根本不配得到你们的关注。在你们两个人的心里，只有乔医生是最有本事的，最值得讨好的人。对不起，南州，我知道我以前对你不好，但我可以改。以后月月就由我来照顾，我在家里洗衣服做饭，你想吃什么我都可以学。所以你的意思是在一个家庭里，一定要有人牺牲吗？难道不是吗？南州，爸爸，这次轮到我出航了，小年就交给你了，保证完成任务。那我先走了。爸爸妈妈终于管不着我们了，我们能不能去海滩呀？好啊，反正妈妈明天才回来，咱们想玩多久就玩多久，好吗？好耶，爸爸，我们快去吧。好，我们走。南州，你真的不要我们了吗？对不起，我们已经分开了，希望以后你们不要再来打扰我们。走吧。爸爸。小年，在外边玩了一天了，快去洗澡睡觉了。小年，原地站着别动啊，千万别磕着。爸爸先找蜡烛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爸爸生日快乐。啊，是不是我们吓到你了？对不起啊。爸爸，你别怪妈妈，都是我提的主意。不是，没有，我不怪你们，只是我自己都不记得生日了。但是这3年，你们每次都记得。可是你也记得我们的生日啊。
爸爸，快切蛋糕。好，走。切蛋糕啦！好。哦，我去开吧。是啊。爸爸妈妈病了，她想见你。爸爸妈妈她生病了，什么都不吃，只想见你。那要不你先去吧，路上注意安全。好，那我先去，走吧。白天还好好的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他这是长期生活不规律，加上心理交瘁导致的。爸爸妈妈这3年为了找爸爸，经常顾不上吃饭，每天晚上都做噩梦，在梦里叫爸爸的名字。还好病情不严重，但需要家人对他进行心理疏导。妈妈，你快醒醒，爸爸来了！妈妈。南州，你到底还是来了，我就知道你放不下我。你想多了，我只是不希望安然和小年再被说到打扰。看来我那个梦是真的。梦？什么梦啊？月月，你先出去一会儿，妈妈有话对爸爸说。我刚刚做了个梦，梦见我按照原计划带了乔许年去了南海，把你和月月留在了江城。可是我却没有信守承诺去接你，害你操劳一生，甚至在我获得奖章的时候，连你的名字都没有提起，只感谢了乔许年。南州，你不肯原谅我们，是不是因为做了同样的梦？既然你都知道了，那就别再纠缠了。对于我来说，你们就是杀死我的刽子手。南州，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要害你。这些都不重要了。再过几天，我完成魔鬼航行的首飞任务之后，就会离开。希望这一次你不要再来纠缠我了。南州，南州，南州，南州。妈妈，月月，爸爸这次是真的要离开我。爸爸，小年，爸爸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不要饿着肚子等爸爸。妈妈说你还没有许愿呢，你快许愿吧。好，那我来点蜡烛。好。爸爸，你许的什么愿望呀？小年，愿望说出来就不灵了。没关系，我许的愿望就是咱们一家人永远都不分开。担任这次魔鬼航线首航任务的是我们最有经验的机长蒋南州同志。南州，好样的，继续加油！蒋机长，这次首航举世瞩目，能执行这么光荣的任务，你最想感谢谁？你能取得今天的成功，最想感谢谁？我最想感谢的是许年。我最想感谢的就是安然和小年，正因为有他们的陪伴，才让我度过了一个又一个的难关。我最想感谢的就是安然和小年。南州，
我昨晚又做了那个梦。你说的没错，如果你没有走的话，我们就是杀害你的刽子手。因为有他们的陪伴，才让我度过了一个又一个的难关。妈妈，爸爸要走了。月月，爸爸是去追逐他的梦想和事业，这次我们不能缠着他。可是我想爸爸。兰州，我也想，可我知道，这一天是余生中我们离你最近的时刻。